重罚他们200两银子，这好像有点不公平吧？哎呦，王爷，其实按情理来看吧，这买食私盐的更应该重罚才对呀。不对，卖私盐的和买私盐的，应该是卖私盐的最重啊！哎呦，这没有买的哪有卖的？可见这买食私盐才是犯罪的根本。非也，没有卖的哪有买的？可见贩卖私盐才是犯罪的根源。哎呀，没有买的哪有卖的呢？没有卖的哪有买的？没有买的哪有卖的呢？没有卖的哪有买买食私盐的更应该重罚才是重。哎呦，哎呀，你是听我的吧？买食私盐的重罚。哎呀，不跟你说了，哎呀，不说了，你说说哪个说的对？谁对谁错？你说说。哎呀，当然是你啊！王爷您不对了。王爷，你想想，如果官府对买食私盐者实施重罚啊，那咱们就可以派人伪装成私盐贩子，引诱商户前来购买私盐。一旦他们上钩，咱们再以报告官府为要挟，到时候，好啊！你们两个串通好了，要敲诈勒索是不是？王爷，我们就是敲诈勒索了，又怎么样？怎么样？怎么样？我也要分一杯羹。他要分一分杯羹。成交。好，师爷，那咱们就这么定了。好。哎，小哥，这上面写的什么呀？从即日起，贩卖买食私盐，一概依法严惩。凡犯私盐者，杖100，徒3年；买食私盐者，杖100，徒1年。就这意思，明白了吧？明白了。哎，这什么意思啊？你这就明白了。就是说，这以后买卖私盐者，一律按照大明律严惩。贩卖私盐的，打100板子，坐3年牢；买私盐的，打100板子，坐1年牢，懂了吗？那以前不都这样吗？到头来还不是花银子了事儿啊！这次看来是来真的了。这下面还说了，允许军民人等手铐绑送买食私盐者归案，任何人等不得阻拦。那这又是什么意思啊？这就说以后啊，谁都可以出面告发那些买食私盐的人，还可以把他们绑起来，送到知府衙门归案。禁查私盐，那不是官府的事儿吗？现在谁都可以查了。哎，这又是为什么呀？我哪知道啊？嘿，哎，客官您慢走啊，欢迎下次再来。哟，客官您里边请。大哥，我这有点便宜的私盐，要不要？买什么私盐？走。哎，你多少买一点，便宜。便宜什么呀？便宜也不要，赶紧给我走。阿贵呀，哎，老板，出什么事儿了？怎么又跟客人吵嘴了？哎呀，他算什么客人呀？他是贩私盐的。啊，贩私盐的，赶紧跟我走！别，我可是守法良民呐！哎，老板，你看啊，我这袋盐分量这么足，我不要你50万，也不要你40万，更不要你30万，我只要20万。那也不要，赶紧走！走！老板啊，我15万。那也不要，老板，我10万，10万啊！你看我也不容易，是不是啊？你别让我白跑一趟，是不是啊？你多少买一点，是不是啊？我再给你便宜点，我给你打折，5万，5万总行了吧？哎呀，你这厮啊，着实难缠。阿贵呀，给他10文钱，买2斤。逮住了！大胆刁民！好啊，你们醉仙楼竟敢无视国法，买食私盐！走！别！哎呀，咋？我本来不想买的，是他非要我买呀。他让你买你就买啊？你怎么不学好呢？就是啊，听着，依大明律，买食私盐者，杖100，徒1年。
有什么话让他跟知府大人直接说去，就是让知府大人赏他100板子，把他屁股打得烂烂的。几位大爷，饶命啊！千万别送官，咱有话好说，请高抬贵手啊！高抬贵手是吧？行啊，拿100两银子来，100两啊，100两，100两银子啊！舍不得是吧？走，别！我给！哎呦，阿贵，赶快去拿100两银子来！告不死你！看到手了银子。这个下一家咱们去哪儿啊？去奉仙居吧。上次我去吃饭，他们竟然跟我要钱。什么？吃饭还要钱呐？就是，这太不要脸了。走，就去奉仙居。一天到晚才敲来500两，真是太少了。太少了。红衣大炮几时才能造完呢？王爷，按说也不少了。其实咱们今天一共敲来1000两，那一半让知府大人拿走了。你说他身不动绑不摇的，凭什么拿走一半？废话，没有他在那里严刑峻法伺候着，谁肯乖乖给咱们掏钱？话虽说如此，但确实是太少了。为什么不再去多敲他几家呢？那也没办法呀，苏州城的饭馆就那么几家。谁说咱们就非得上饭馆啊？你说呀，王爷。你干嘛要说什么啦？就不告诉你。好笑吗？我也不知道，我看你和师爷笑，完了我就笑了。继续笑吧，笑。王爷叫你笑。谢谢啊。好嘞，好嘞，花您拿好啊。有事再来啊。好。你买花？老板，我不买花，你买点盐吧。啊？哎呀，走错门了，我这是画店，不是饭馆。到饭馆卖去啊！不管你开什么馆，你自己做饭吧，总得吃点盐吧。哎呀，不买，你这人怎么这么啰嗦呀？老板，快走吧。老板，你不买也可以，你把钱给我就好了。我没买你东西，凭什么给你钱啊？老板，你看我也不容易，跑了1天也没卖出去，你好歹给个跑腿费嘛，是不是？别动，你还赖上了你啊！哎呀，老板，我没那个意思嘛，你只不过是给一点点，多少都成。就当打发个要饭的施舍那么一点点啊。真拿你们这种人没办法呀！啊！你，给您个热好啊！光天化日，竟敢无视国法，买食私盐，你该当何罪？跟我们到知府衙门走一趟。我没买私盐呢。没买，你为什么给他钱呢？为什么呢？俗话说，捉奸拿双，捉贼拿赃。你们说我买食私盐，私盐在哪儿呢？证据呢？对呀，捉贼拿赃啊，咱们可不能诬赖好人啊！来人呐，我搜！好嘞！兄弟们，我来，求求你们！求求你们，咱们好商量啊！好商量，那就好商量。好商量。
好商量，好商量，走。这回就没有仿冒了，咱们的防卫手段别人绝对想不到。这回王老板可以放心的收我们的话了。啊，对，咱们再去问问啊。咱们弄这些盐还不够，去那边那家店还有盐吗？哎呀，有啊，这不都是盐吗？啊，送盐去，接着送。这么看，是不是王老板又做了笔大生意？有可能。走，看看去。哟，王老板，别来无恙啊！王老板，你们怎么来了？是这样的，我们听说啊，最近我们3个人的画作老被人仿冒，所以呢，我们特地在新的画作里面加了一些防伪手段。王老板，您看看啊，你看看，我在我这个画上加了一枚指纹，这样别人就仿冒不了了。哎呀，王老板，你看我这个啊，我呢是在印章上做了一个小缺口，这一般人是仿冒不出来的。王老板，我呢就是在我的画作上面点了一滴我唐府独特秘制的酱油，是别人模仿不了的，真假一闻就知道。来，你闻闻。对，闻闻。以后您就可以放心收我们的画了。王老板，这次你打算收几张啊？1张都不要。啊？这店都快开不下去了，还有哪门子的画呀？堂兄，走吧。我们就这么进去啊？走吧。3位公子，为何击鼓啊？我们要为全体苏州百姓鸣冤。光天化日，朗朗乾坤，何来的冤情？知府大人，最近有一些无赖之徒，以协助官府查禁私盐为名，引诱商民们购买私盐，继而以绑送官府以作威胁，趁机敲诈商民财物。请知府大人查明此案，严惩不法之徒，替全城百姓做主申冤呐！唐公子，本官现有一事不明，刚才你们所言之受害商民，他们究竟买了私盐没有啊？买了，但是是在那些无赖之徒引诱之下买的。对呀，他们到底还是买了。常言道，君子贵乎慎独。如果他们平时不犯法，别人一引诱就犯法，这么说明你本身就是有犯法的念头嘛。归根结底，他们还是咎由自取呀。可是大人，那当然，如果他们遇到你们这样的君子，自然就无机可乘了。我看呐，他们又没敲诈你们，这事儿啊，我看你们还是别管了。不行，这件事儿我们非管不可。我等誓与此事共始终。哎呦，我说，3位就别趟这道浑水了。那些所谓的受害商民，他们已经买食过私盐，本身就有罪嘛。知府大人，那就算买食私盐的商民有罪，那么引诱他们买食私盐的无赖，又该当何罪呢？这怎么样？无话可说了吧？嘿，本官当然说不上来，他们本身就无罪嘛，啊，岂能让本府给他们定加罪名啊？什么？知府大人竟然认为他们无罪？啊，对呀，他们本来就无罪嘛，啊，他们协助官府查禁私盐，他怎能来的罪呢？他们本来就有功嘛，啊，他们一来呢，啊，这买食私盐的人呐，啊，是越来越少了，给他们揪出来了，这样不好吗？啊，你们还说他们有罪？知府大人，查禁私盐乃是官府的职责所在。现如今您允许军民绑送买食私盐者归案，那些不法之徒趁机敲诈勒索，
此诚乃百姓之大害也。所言极是啊，请知府大人将查禁私盐之权重新收归官府，以免不法之徒乘机作乱，危害百姓。哎，不可不可！本官前几日刚刚发了文告，允许绑送买食私盐者归案。现言犹在耳，墨迹未干，而朝令夕改，何以取信于苏州百姓啊？子曰：“民无信而不立呀。”可是大人，这……你们不用再说了，失信于民的事情，本官是绝不会做的。退场！师傅大人，堂兄，怎么办啊？哎呀，歪理！县太爷这嘴长得就是歪的。非也非也，是他的心歪了。我算是明白了啊，要想不被敲诈呀，就得教那些商民习武才对。非也非也，习武只是雕虫小技，想要清除此患，就应该读书、考功名、当官，整顿吏治。哎，等你考上功名，黄花菜都凉了。你怎么说话的呀？你在看什么呢，堂兄？我好像看见允明兄了。允明他回来了？是，那他主意多呀，找他去。在哪儿呢？哎，是不是他？明明看见他在那边。走，看看啊，过去看看。哦，祝兄啊！哎呀，这么巧啊！哎，你不是说苏州城的人不懂话，要去京城闯荡吗？对呀，我这闯荡回来了。闯荡的怎么样啊？你给说说呀。京城的人啊，他们也不懂话。哦，你这么着急是要去哪儿啊？回家呀，这么久没回家了，赶紧回去啊！哦，那既然如此，那就算了。本来想请他吃个饭。就是嘛，醉仙楼吧。算了，要不先去醉仙楼吧？别，你还先回家吧。哎呀，先回去吧。你们的盛行我难却啊！哎，走，好久没聚了啊！哎，走，喝两杯。我们就这么一说。哎，我跟你说啊，那京城可是天上人间呐。吃饱了没有啊？吃饱了，多谢各位仁兄啊！那刚才我们说的那件事，想得怎么样啊？哦，管不了。不是，这帮无赖都有官府在那儿撑腰，我实在没办法呀。哎呀，祝兄你就别推脱了，这事关重大。不瞒你说，别说是饭馆了，就连商铺，连王老板的画店都被敲诈了。没错。哎，我们这帮人呢，是以书画为生的嘛，就算我们想置身事外，那也身不由己啊。连王老板的画店都被敲诈了，此话当真？绝对当真。哎，画店都给敲诈了，你喝什么酒啊你？不是画店给敲诈了，确实跟我没瓜葛吗？再说我又不在那儿卖画，不是不知道我注抹的画，那是稀松平常啊，不，应该是粗制滥造才对，1文钱也不值。所以他的画店给敲诈了，跟我一点关系都没有。你是打算不画了是吧？不画了，从此退出画坛。刚才怎么不说呀你？刚才还没吃饱吗？不是？想不出主意别喝酒啊。不喝就不喝。吃什么呀？别吃了。哎，哟，客官您慢走啊，下次再来啊。哎，老板，买点盐吧，啊，便宜。我说这位大爷，怎么又是你呀？啊，你这一天之中要坑害我多少次啊？我，你还好意思来？我们都不好意思见你了。麻烦您下次来之前要化化妆嘛。啊，哎，你说就算你们坑人，也不能总盯着一个人坑啊。你说说，咱们先前都不认识吧？谁也没把谁的孩子扔井里吧？这往日无冤，近日无仇的，你为什么老盯着我一个人祸害呀？我告诉你啊，陷害老实人是要遭报应的。怎么回事啊？一天下来，
才只有800两的银票。本来应该能敲到900两的，都赖那全福，关键时刻心一软，脸皮薄，没敲到手。没想到我的兄弟里面还有一些良心未泯的人呐！明天叫他去看鱼塘。王爷，您别生气，他也是一时良心发现才做错了事，要不您就饶过他一次？你傻了吧你？我饶过了他，以后谁还给我尽心尽力的做事啊？这样下去啊，我的红衣大炮什么时候才能造成啊？王爷，钱少并非全是手下办事不力，而是咱们人手太少。你的意思是，要想多捞钱，就得多招聘些钩子，钩子多了，捞的钱也就多了。很好，这事就交给你去办吧。是。回来。哎，王爷还有何吩咐啊？这次招聘有什么特长不重要，最重要的是人品啊！给我招一些纯种的坏人，有一点良心未泯的人都不要。王爷的意思明白了，王爷要的是坏的流脓的人。走了。你为什么要来应聘？我要挣钱养家啊，家中有80老母。出局，下一个。不是，我这还没说完了，我怎么就出局了？我是姐夫，他没说完。你傻呀？来之前王爷怎么说的？务必要遭到纯种的坏人，但凡有一点良心的都不要。对呀，他还知道孝敬父母，可见其良心未泯，出局下一个。是啊，你怎么还要奉养父母？你学点好行不行？下一个。不是，我说你们到底要招嘛样的人呢？啊，我们要招聘正宗的坏人，最好一点良心都没有。你不合格，出局！我踹死你！走。小人打小游手好闲，喜欢偷鸡摸狗。前2天我跟大哥去偷张大户家的一只玉镯，不料被人发现，我大哥在翻墙的时候跌断了左腿。小人得挣钱帮他养伤啊！姐夫，这个还不错。不错什么？出局，下一个。你不是招聘坏人吗？我就是坏人呢，我是贼呀！你还懂得孝悌之意，可见你良心未泯，出局，下一个。我良心早已泯成屎了。说你良心未泯，你就未泯，滚，下一个。滚！咋的，贼眉鼠眼？小人自細家財萬貫，一直交心故人，吃喝嫖賭係無所不為。冇幾耐，我就將我嗰啲家底全部掟晒一空啊！見到我父母上吊身亡啊！依家小人不但一無所有，仲爭人2000兩銀賭債，個債主一上門催債，逼得我好無奈啊！所以先嚟老爺呢度討個差事，多少還佢一啲啦。姐夫，這個可不是什麼好鳥。什麼不是好鳥？他還知道欠債還錢，可見他良心未泯，出局，下一個啊！啊，咁都算良心未泯啊！我其實都唔係想還債嘅，我係想賺啲錢買把刀，將個債主做咗啊！你買刀還知道給錢，可見你良心未泯，出局，下一個。俾錢叫人偷隻刀，雇人還知道給錢，可見你良心就是未泯，出局，下一個。咦，老爺，要說搁這兒最壞的人，那都是我啦！我是鐵刮戶門，挖掘戶縫，打瞎子罵啞巴，我可是無惡不作呀！哎，只要是損人利己的事啊，我都喜歡。老爺，是啊，老爺，要那說我比他還壞啊？怎麼壞啊？他是生人利己，我是生人不利己啊。實話怎講啊？他是生人利己，有好處他就做，沒有好處他就不做啊。我呢，我是生人不利己，有沒得好處我都做啊。看來你真是最壞的人了。是，我是最壞的，我是最壞的。謝謝老爺，謝謝老爺。老爺，我最壞的，好了，我最壞了，老爺。好了，你們都說自己最壞啊？有什麼證明啊？
这就是证明小人的不义之财拿来献给大人，这就是证明。齋你有證明啊，我都有啊。光天化日，公然行贿，居心不良，图谋不轨，良心大大的坏了。既然这样，哼，都留下吧。你们说的这些，都是纯种的坏人吗？那当然了，这些呀都是坏人中的绝品，不对，精品。不对，是极品。极品哦，极品好啊！你们就带他们去训练，3天之后，马上派人向我禀报。遵命。真的是极品。姐夫，我有个想法想跟你说。说啊，能把这么多坏人聚拢起来，为咱们所用，看来咱们哥俩更不是什么好鸟啊！你小子终于有长进了。多谢亲姐夫。哎呀，哎呦，堂兄，哟，二位仁兄怎么来了？啊，我们两个总结出一些防欺诈的小秘诀啊。如果有人来推销私盐，你呢，第一就是不理，第二就是不问，第三就是不贪。最重要的是不能给他们钱，绝对不能让那些无赖之徒啊有机可乘。这总而言之啊，就是不理不问不贪不给钱。对啊，反正呢就是贫贱不能移，威武不能屈，打死都不给钱，你看他们还能怎么着？不错不错。哎，堂兄，你在这写什么呢？哦，我写了一些防敲诈的横幅，给那些受害商家张贴起来。哎，对，外边挂着，里边防着，让那些无赖呀无从下手。对，就让那些狗官都挑不出刺儿来。好。老板，买点盐呗。本店奉公守法，抵制私盐，谢绝敲诈。一天就给我敲来几两银子，全是一群饭桶，没用。王爷，这也不能怪我们呐。现在商家都贴了条幅了。贴了条幅，就不能做事了吗？王爷息怒，最近收成锐减，是跟商家张挂条幅有些干系，但总体来说，还是狗子们做事不用心所致啊。这才像说了句人话。那我问你，你的钩子们为何做事不用心？归根结底就是4个字：无利可图。本王每个月给他们每人5两银子，怎能说他们无利可图呢？最要紧的是，他们的5两银子跟收成大小无关呐。多捞些钱固然可喜，捞不来钱也无关系痛痒。王爷，王爷，你有什么妙计呀？重赏之下必有勇夫啊！那一群废物办事如此敷衍，你还要我重赏他们吗？当然要赏了。哎，不过这钱不用您出啊。你的意思是？王爷，你可以给每个人设个定额，每人每天交多少银子，要足额交纳，不得违反。多捞的钱归他们自己，不足的由他们自己补齐，这样他们做起事来敢不尽心竭力？好，真好。我就先给你下个定额，你每天必须交给我2000两银子，多敲他多得，少敲了你自己给我补上。嘿嘿，快去吧。王爷，快去！哎，还不快去！
去。王爷，哎，多求多得。一天费劲8里，敲不来500两，现在却张口要2000两。王爷真是站着说话不腰疼。哼，许他不仁，就许我不义。我也给你设个定额，你每天必须交给我3000两银子，多的归你，不足的你给我补上。快去办吧。啊？是3000两？你穷疯了吧你？2000两都敲不来，还想要3000两？还快去办吧！我办不了。你笨呢你就不会把这定额分给下面人呐？笨死！啊？不是吧？啊啥呀？啊的，是，肯定是。都给我听好了啊！从现在开始，你们每人每天必须交给我2000两银子，多的归你们，不够的你们自己补上，明白吗？每人每天2000两，一共6000两。现在黑市卖肾也没这个价啊！你就是把我们仨人卖了，也整不够这个数啊！哼！我是想把你们3个卖了，可是没人买啊！人家都嫌你们仨太坏了，知道吧？都给我听好了！他娘的，你们傻呀你们！你们还有手下呢，你们不会把这定额往下分呐？高啊！还不快去！走！动作快点啊！好嘞！楼上雅座2位，2位里面请。孙老板，老板，抵制私盐，老子不认字儿啊！你要干什么？好啊！你们醉仙楼竟敢无视国法，买卖私盐，现在是人赃并获，你还有什么好说的？走，跟我们到知府衙门走一趟。慢！你说我买吃私盐，证据呢？啊，私盐又在什么地方啊？证据，这就是证据，这就是你贩卖私盐的证据。就凭这1粒私盐，就要定我的罪呀？笑话！笑话！孤证不足信呐！兄弟们，有，给我搜啊！肯定有别的证据啊！正所谓，有1有2就有3。别动了！别动了！别动！你们都给我住手！听见没有？啊！这是我的，这个也是我的。怎么样啊？几位哥们儿，咱们也是老相识了啊！你们天天就这么演那么一出，累不累呀？啊，不累，兄弟们累吗？不累，你们不累，我累。你想咋的呀？怎么个意思？啊？我按天给你们交钱成吗？啊？我提前把钱预备好，你们到时候按天来取，啊，也省得你们天天都这么折腾了，成不？是个好主意，哎，不错呀。先把今天的交了吧，交了吧。哎，得嘞，兄弟们，收了，收工嘞！谢谢王老板，还会拿来吧，拿来。哎，去别的家看看。好嘞，不赖。哎，
来，走！无赖！那些商家是做到了不理不问、不贪不给钱，可架不住那些无赖强行栽赃祸害呀，当真变本加厉了，简直是无法无天呐！现在那些商家都答应他们了，按天给钱，他们怎么可以那么没有骨气？倒不是没骨气，那些无赖一进去了吧，就又摔又砸，还顺手牵羊，按天给钱还能减少点损失。我看啊，现在就得教他们武功。堂兄，这事儿咱们不能坐视不管呢，得想个办法。办法不是没有，不过二位信得过堂兄的话，信。我看这件事啊，还只有祝兄能够解决。祝枝山，不行，上次找他帮忙他都不肯，白白浪费我们一桌酒菜。哎，许贤弟，刚刚说了信得过堂兄的，你现在又把他的提议给否了，那你出个主意来？你为什么每次老是帮着祝枝山说话呀？你们俩是不是同父异母的兄弟啊？其实你不姓文，你姓祝是吧？我说祝征明，我的办法刚才我已经说了，就是教他们练武。动，多有气势，谁敢过来啊？你坐下。治不了你了是吗？闹什么闹？我看祝兄啊，他并非不肯帮这个忙，而是他自己进京城不顺，而且他的画作又被大家讽刺，面子上过不去而已。哎呀，这个允明啊，他的才华就不在这舞文弄墨上。不得不承认，他真的是有歪才的。那你有把握劝动他吗？从哪儿跌倒，就从哪儿爬起来。不是在哪儿跌倒就在哪儿躺下呀，还得爬起来啊。哎呀，徐贤弟啊，这么多年了，你还能活在这世上，实属不易呀。不容易，不容易，确实不容易，挺容易的。啊？刚才他这话是在骂我是吧？报复。我的心肝小宝贝儿啊，你可真是让我想死了！来，哎呀，你知道吗？我每天都在想你的脸、你的手、你的脚，我去京城都没办法抱你。来，亲一个，哎，你上哪儿去？哪儿去？哎，别走，过来，哎，对了，过来，亲一个。公子，干嘛？唐徐二位公子和文老爷来访。我跟他们说我马上来。哎，等等，给我备好笔墨纸砚，我要作画。公子啊，您可有大半年时间没动过笔墨了？废话，让你准备你就去准备。是。祝兄，您这个画姿相当之霸气啊！你看，现在苏州城那些老百姓，日受那些无赖的敲诈，您不能坐视不管，您得给想个辙呀！我哪有什么办法？近日有人说我的画技大不如前，我现在就只能潜心研习，这身外之事已经无暇顾及了。哎，允明啊，你别不管呐。哎，你看你现在这画大有进步啊！啊，真是羞煞我也，区进步，哎呀，实在令人汗颜呐！这怎么能是区进步呢？你看以前你那个画完全看不懂，
现在多少都能看懂一点。你简直就是傲视群贤呐！我记得你以前说我是粗制滥造啊。粗制滥造是不假，但这是祝兄创立的新派别。你看这粗犷的笔法，雄浑的画风，这个应该叫应该叫野兽派。哎，对，野兽派，跟我们比起来，那就是野兽与家禽的区别呀，对不对？相比之下呀，我们那个画风啊都太古板，没有创意，缺少风骨跟气节。四大才子一人一个特色，祝兄你是别具一格，独树一帜，是不可或缺的一绝啊！啊，对，你看少了你啊，就3缺1了，我们这四大才子就玩不转。对。哎，我记得有人说我的画是一文不值啊。谁说的？谁说的？哪个蠢材？哎，我知道是你。有人还说，自从我结识了李花魁以来，这画技就如江河日下，一泻千里。嘿，本来你这画就非常人所比呀。更甚之的就是犹如滔滔江水，一去不复返喽。滔滔江水，如那大江东去，浪淘尽。哎，才逃出了祝兄这般千古风流的人物嘛。好，既然这样，那唐贤弟，你觉得我这幅画应该值多少银子呀？至少100两。少了，150两，我买了。哎，我还没画完呢。我求求你了，祝兄，你可千万别画完，你画完我该买不起了。贤弟真会说笑。哎，好了，既然知道是说笑，那我们还不如言归正传吧。对，言归正传。行，夸不白夸，给不白给。说吧。啊，祝兄啊，现在老百姓天天受人勒索，天天受人敲诈，你得给想个办法呀。唐贤弟，论才智，你应该不输我才是啊！怎么找来找去，求到我了呢？这怎么能叫求呢？这百姓有难，匹夫有责，出谋划策，这是你的责任。你出谋划策了？出了。有用吗？有用。那还来找你干嘛呀？哦，现在承认技不如人了。哎，论歪门邪道，我们3个人加起来也不及宇明的1/10嘛。对。哦，这话听起来还真的一点都不刺耳啊！错了，应该是老谋深算。不，是阴谋诡计。对，是诡计多端啊！哎，你不对，论纵横谋略，谁人比得过祝兄啊？既然如此，办法只有一个。不是你手伸那么高有什么用啊？有什么办法你说呀？以毒攻毒，这字念毒啊。哎，若以此计行事，祝某敢保证3日之内，那些无赖定会偃旗息鼓，再不敢登门敲诈勒索。哦，什么计策如此神奇？大家愿闻其详。就是啊，祝兄，快把你这阴谋诡计拿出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吧。恐怕这个计策说出来就不灵了呀。谁有200两银子呀？又要钱呢？没钱就请回吧。哎，有钱，我出10两。出10两，我还是每天的零花钱，1文钱。有钱。有钱，堂兄有钱。好。哎呀，这画画的我的腿好酸呐。没办法，人家出钱了。
说吧。说呀，嘿嘿嘿嘿嘿。师爷，你咋来了？这都什么时辰了啊？为什么还不下去干活？禀师爷，小的已经彻底将那些商家打服了。他们答应每天给钱，我们只有每天按时取钱便可。混蛋！他们让你们何时去取啊，你们就何时去取呀？啊？为何不让他们送上门来？站住！兄弟们，给我追！打跑你！别跑！站着！站住！拦住他！打死他！站住！别跑！别跑！别跑！站住！兄弟们，给我追啊！邱小姐，这个包袱帮我暂存几日。这包袱事关百姓，江山社稷，朝廷安危，千万不要偷看，否则你我将有杀身之祸。多谢了。朱公子，朱公子，在这儿呢！追！别跑！打死他！追啊！别跑！站住！别跑！站住！去那边看看，那边呢？啊，追！后边去了。别跑啊！回来吧，别追了。这边。朱公子，你要加油啊！你看，我们都赶上你了。我跑不动了，骨头都快散架了。反正没人了，拿去吧。谢谢朱公子啊！哎，这银子好挣啊！朱公子，下次你要是还想找打的话，我给你打8折。咱回见啊！朋友们，走，回见啊！哎，那后来呢？后来他就说了好多莫名其妙的话，什么江山社稷、朝廷安危的。他还让我别打开这个包袱，说要打开了对他对我都不好。那这里面会是什么东西啊？是啊，这让我保管，又不让我知道，这不是很奇怪吗？神神秘秘的。哎呀，不会是断手断脚吧？哎呀，你吓死我了！怎么可能呢？祝枝山也干不出这种事儿啊！再说了，他说这是关于江山社稷。哎，要不咱们……哎，别打开了！你想啊，这祝枝山可是出席风流场所的公子哥，里面能有什么东西啊？肯定是一些伤风化的玩意儿呗，不看也罢。他说这东西跟朝廷安危有关。不会是前段时间处决的乱党的赃物吧？赃物？呀，我倒是听唐公子说起，他前一段时间好像去过京城啊。哎呀，就是啦，肯定是在京城寻花问柳的时候惹到什么不好的事儿了。哎呀，我可是要进宫当娘娘的，这种东西可不能跟我染上关系。对呀，快点走，快点走，快点走。哎，这样，反正东西啊，我们也没看过，把它藏起来。好，找机会再还给他，好不好？哎呀，哎呦，哎呀，藏哪儿呢？藏哪儿？哎，藏这儿。哎，来，快，嘿，这该死的祝枝山！看看嘞！哎，看一看，买点吧。拿葫芦！
小七哥，你回来了。有件事你还不知道吧？上次让你推一个大跟头的薛小宝，他没死。废话，他要是死掉的话，我还敢回来吗？啊？你早知道了。切，无聊。哎！出去！别推了，走，老妈子，走，不就是50两银子吗？明儿我再还你。祝公子，人人都像你，我还做不做生意呀？你有钱的时候随时欢迎你，没钱的时候想法子找银子。别介，老妈子。来，老妈子，走，走。哎呀，祝兄，哎呀，真的在这里？汤贤弟，你来的正好，先借我50两银子。怎么一见面就借钱？哎呀，区50两就把我给轰出来了。哎，先别说这个，喂，我问你一件事情，当初你说的明白，说3天之内那些无赖不会在上门敲诈，是吧？对呀。我问你，现在第几天嘞？哎呦，5天了。哎，难不成你是说他们还在敲诈？那倒没有。哦，可现在是他们让那些受害商民们把钱送上门去了。什么？怎么会这个样啊？难道他真没看？谁真没看？啊，这个你就甭管了，明天我一问便知。先借我50两银子，事成之后再说吧。啊？哎，堂兄，不是，花宝宝。来，柯哥，你看看菜吧。行，我看看。来，这个白菜我不动。看看啊。你他娘的，走路不长眼啊！陪我酒壶。你他娘的讹钱讹到老子头上来了啊！我他娘的让你讹，让你讹，讹我钱，你疯了吧你？啊！讹我钱，我叫你！哎呀，救命啊！打人了！快来看，打人了！你疯了吧你？啊！赔钱！啊！打人了！装死！等一下！啊！干嘛？我腰痛。赔我医药费。什么？医药费是吧？好，老子连他娘的棺材钱一起赔给你！哎，叫你讹我，叫你讹我！王八蛋！我长得那么帅，还要赔我棺材钱？给你，这太可怜了，比我还可怜。给你的。谢谢大爷，谢谢大爷，谢谢大婶，大妈大婶。哎，好嘞。小姐你真漂亮，看一看。哥哥姐姐弟弟。小七哥，你怎么成了要饭的了？真给咱们泼皮丢人呐！啊！哎呀！好嘞。你先坐着。走。哎，你怎么能当街要饭呢？那干什么呀？现在谁还要饭？都改做钩子了。挂件了。钩子是什么呀？你连钩子都不知道，还敢自称聪明人？钩子就是……嗨，咱们边喝边聊啊！走，我请客。当什么钩子？还不是跟我们泼皮没什么两样。哎，你这话可就说错了。这钩子和泼皮那区别可大了，还不是一样，讹人。虽说都是讹人，但钩子比泼皮凶啊，因为我们背后有官府撑腰。哎，另外钩子比泼皮坏，但凡有点良心都不要。再说了，钩子比泼皮挣得多呀，哎，他还有提成，不老少了。挣多少？1个月180两银子没什么问题，特别容易。哎，有时候啊，还可以顺手牵羊，哎，捞点外快。能不能给我引荐引荐？我也想当钩子。你呀，你不行，你不够坏。我不够坏，我很坏的。你够坏也得先交10两银子才引荐吧？小宝哥啊，念在我们那么久的交情，能不能算我便宜点啊？哎，要是别人必须得10两，
若是小七哥嘛，那就12两。好啊。哎，为什么我比人家多2两啊？你忘了？你先前还欠我1两银子没还呢。那也是11两啊，哪来12两？多出的那1两，它是利息，知道吧？乔儿，结账。秋香姐，哎呀，周公子，哎呀，那是多有叨扰，多谢姑娘。你是来取包袱的吧？秋香这就给你取去。不，今天就要跟你说此事，你没有偷看吧？当然没有。你当真没看啊？公子不是不让看吗？对，不看便好，不看便好。你真的没看？公子要是信不过，秋香马上就把包袱还给你，省得公子无端生疑。哎，别！秋香姑娘真是信守承诺，女中豪杰，巾帼英雄啊！公子，过奖了。秋香这就给你把包袱取来，省得公子担心。秋香告退了。哎，不，还是在这儿多放几日吧。把包袱放在你这儿，我心里放心呐。只是这包袱当中事关江山社稷、朝廷安危，千万不要偷看，否则你我皆有杀身之祸。小生告退。哎，公子。接下这么个烫手的山芋，甩都甩不掉。什么朝廷安危、社稷稳定，如若真与乱党有关，岂不是要犯下杀头的死罪呀？也不行，还是打开来先看看吧。哎呦，开门！谁呀？快开门呐！开门！快开门呐！谁呀？快开门呐！来啦！来了！哎呀，怎么那么久啊，姐？你怎么来了？官差看见你了吗？你怎么自己跑来了？都看到了，全城人都看到了，还列队欢迎我呢。那薛小宝的事，他没死啊！可是我之前不是故意要骗你的，因为我自己也不知道，原来他没死，而且还赚了一大笔钱。他没死，我快被你气死了！既然没死，还钱。我在路上都花光了，所以我这趟来啊，就是想再跟你借12两银子。你借了钱不还，还想借钱，1分都没有。还，我这次一定还给你。还钱也没有。秋香姐，送炭的来了。哎，来啦！我现在要出去一趟，请便了。我不走，等你回来。你不走，我也没钱。乱翻我的东西啊！没干什么。你刚刚出去之后，我闲着没事干，所以不小心发现一个包袱，又不小心把它打开了。你把它打开干嘛呀？没什么大不了啊，里面什么鬼东西都没有，只有一个那破牌子。牌子上面写什么了？我怎么知道？我也不识字。这是圣旨金牌，钦差大臣身上的东西啊！哎呀，你没事打开它干什么呀？怎么会有钦差大臣的东西啊？我怎么知道啊？这是祝枝山的。只是这包袱当中事关江山社稷、朝廷安危，千万不要偷看，否则你我皆有杀身之祸。哎呀，我跟你说，这个东西你赶紧包起来。咱们俩什么都没看过，什么都没看过，什么都没看过，快包起来！谁呀？我。哦，来了！快收起来，收起来！老爷来啦！秋香，老爷，
秋香，哎，我说，哎，你昨天买菜的那个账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我是来借钱的。借钱？秋香，别借给他。啊，是老爷。哎，我说你这个人怎么回事啊？一天到晚就知道找你表姐借钱，你要借钱找我啊？跟你借啊？谁不知道你是出了名的铁公鸡啊？我冯小七又不是部长也。你说什么？你说话大声一点，老爷我耳背。老爷，我是说您是国家重臣，我不敢跟您借，不敢。老夫现在虽然不在朝廷，可是身上还有余热，还要为大众解决疾苦。老爷，您的意思是说您要接济贫苦大众？是啊，你要借钱找我，借多少都可以嘛，说吧。佳姐，你家老爷是忘吃药了，还是吃错药了？多嘴呀！老爷，不多，12两就够了。没问题啊，月息3文，怎么样？这么多，算了，不借了。3文利你都借不起啊？哎，秋香啊，我跟你说啊，你昨天买菜的钱，这个账对不上啊，少了3文钱。我买大蒜去了。买蒜了？哦，买蒜了。大蒜是看什么呀？没什么，没看什么呀。不对，床底下一定有东西。老爷，对，床底下确实有东西。这2天我表姐的房间里闹老鼠。闹老鼠？真的？可是现在没有了。是。不对，大白天闹什么老鼠啊？哼，带我看看。不，现在没有了。没有了。对，昨天我姐，我表姐跟我说她房间闹老鼠。我今天一早呢就带来一只五步蛇。五步蛇？蛇呢？老爷，你不要怕，这条五步蛇啊，只有这么长，这还叫小蛇？蛇呢？老爷你放心，别说是一只小老鼠，就算是一个壮汉，只要被咬的话，5步以内必定死翘翘。蛇呢？蛇在哪儿？蛇在不见了，不见了。你赶快找找，在哪儿？哎呀，老爷，你别着急嘛，这蛇它肯定跑不出这个范围的。在哪儿？赶快找出来，扔了它，让它跑掉了。老爷不送了，老爷。不是，哎呀，吓死我了！老爷你慢走，不要再叫了。圣旨金牌的事啊，不许说出去，听见了没有？哦。滚！小白，你不要死啊！小白，我说你赔钱。小七哥，你怎么还干这个？怎么样？先前那12两银子的引荐费给我凑齐了吗？还引荐钱？你先给我20两救命钱吧。你可别吓唬我。我真不是在吓你。我说老实话，你那个假借私盐敲诈商民的买卖啊，做不得啊！此话怎讲啊？上边啊，现在已经开始查办此案了。上面要是没有知府大人和宁王千岁撑腰，那咱们这假借私盐敲诈商民的买卖，我看还做不起来呢。哎呀，不是知府，也不是宁王，我说的上边是朝廷。朝廷？那么远？你别逗了你！谁跟你斗了？皇上已经委任祝枝山为钦差大臣，特地返回原籍，微服私访，暗中调查此案呢。
委任祝枝山为钦差大臣。他要是钦差大臣，我就是皇太子。哎，好啊，你不信是不是啊？你继续干啊，迟早有一天啊，你被满门抄斩，到时你人头落地的时候，别说我没跟你说啊。你说的是真的？骗你没钱赚。你怎么知道他是钦差大臣？你没听说过吗？他那天被几个黑衣大汉追杀的时候，兜里是不是拿了一个包袱？这事儿我知道。那个包袱里装的就是钦差大臣的文书印信，还有一面圣旨金牌。真的？祝枝山要果真是钦差大臣，他何以被追得到处逃窜呢？因为祝公子他的为人一向刚正不阿，所以他在朝廷里啊常遭到奸党记恨，所以引来杀身之祸。幸亏我们的祝公子吉人自有天相，才可以逢凶化吉。既然如此，他为何不亮明身份？因为他这一次回来苏州，除了查案呢，其实还有一项绝密使命。对，绝密使命。什么绝密使命啊？哎呀，你神经病啊！都跟你说是绝密使命了，我怎么会知道？那，这个是他跟皇上之间的秘密，除了他们两个之外，其他人如果谁知道的话，谁就会人头落地啊！我现在跟你说啊，就是为了救你，你千万不要跟别人讲啊！啊？哎，孙老板，啊，你听说了没有？祝枝山呢是朝廷派出来的钦差大臣。好好好。哎呀，贵，哎，我给你生孩子去呀，行啊，生啊，快！小七哥，你听说了没有？那个祝枝山是朝廷派来的钦差大人。哎呀，这我早就已经……我怎么不知道呢？哎，我走了啊。秋生，怎么啦？慌慌张张的。皇上任命祝枝山为钦差了。哎，唐贤弟，唐贤弟，这神神秘秘的到底什么事啊？一会儿就知道了。快，不是，到底什么事儿啊？哎呀，来。哟，二位贤弟也在啊？都等你好久了。不是，到底什么事儿啊？别吓唬我行吗？仲兄，大事不妙啊！坊间传闻说你是钦差大臣。嗨，我还以为什么事儿呢？让他们传。祝兄啊，你怎么一点都不紧张啊？对啊，你应该马上辟谣啊！你说说，钦差哪有长成你这样的？是啊，钦差应该长什么样？啊？虽然我别的不行，但就一表人才这点，我还是相当有自信的。这就是我的主意，锦囊妙计。哎。你之前说的锦囊妙计，就是伪装钦差啊？正是。不是你装钦差有什么用啊？我们是要打击那强卖私盐的。哎，懂了。这就是我的锦囊妙计。这个流言传出去，你看看还有上门敲诈的吗？好像还真没有啊。只要这个流言蜚语还在外面传着，这些无赖就不敢为所欲为。别说这个办法，貌似还挺管用的啊。不过祝兄，你这伪装钦差，那是要杀头的。若是杀头便好了，那伪装钦差是要株连九族的。哎呀，幸亏我跟你们有血缘关系啊！哎呀，你们说的我好啪啪呀！谁说我是钦差了？我有说过我是钦差吗？都是那些市井街坊传我是钦差，我没有说我是钦差呀。就算朝廷传下来查出来，跟我也没有关系。
此计甚妙。所以啊，委托祝兄，真的没错。哎，这路鬼点子多呀，他数第二，没人敢数第一。哎，你说你就没句好话？这是我最好听的话。切！哎，但是如果有人问起我们，他是不是钦差，我们怎么回答啊？对呀。哦，千万不要承认。要是承认的话，那可真就株连九族了。但又不能否认，要是否认的话，这个锦囊妙计可就不灵了。不承认，也不否认，那我们应该怎么回应啊？对啊，这个嘛，作画的最高境界就是似与不似之间。我也就说到这儿了，大家都是聪明人，小弟不必多说了。废物！敲了一天，就敲来这么几个铜钱，你们还有脸来见我呀？王爷息怒，并非属下办事不力呀，只因最近市井疯传，祝枝山被朝廷委任为钦差大臣，返回苏州查办此事，钩子们都心存忌惮，不得不有所收敛。站住！祝枝山，我问你们有用脑子想东西吗？祝枝山，他那浪荡的样子，有一点像钦差大臣的模样吗？王爷所言其是，其实属下也一直不信。可是这传言越传越凶，市井小民以为来了救星，于是信以为真。钩子们见此就有些怕了。其实这些纯属子虚乌有，王爷放心，我明天就让钩子们重新开工。慢着！啊？开工先不着急，倒是有件事情必须马上做。什么事儿啊？给我查出谣言的来源。好嘞。去吧，快去。好话，好话。哎，王老板，要不您再看看这一幅？哎，唐公子，不用看了，500两银子我全买了。哦，那就多谢王老板了。哎，哦，多谢多谢多谢。哎，唐公子，跟您打听个事儿啊。这祝枝山祝公子，他真的是钦差大臣吗？哦，王老板。像钦差大臣这样的事啊，你还是不要打听为好，知道多了反而不美啊。可不打听清楚，我心里不踏实啊。万一过2天那些无赖又假借私盐上门勒索，我怎么办呢？哎，那您就1文钱也不要给他们。那万一他们真把我送官怎么办呢？那就让他们送啊。这，到时候啊，自会有人为您撑腰的。哦，我明白了。学生告辞。慢走，告辞。看来真的是钦差大臣啊！怎么样，王老板？问清楚了，祝枝山到底是不是钦差大臣啊？肯定是。为什么？若不是，他们早明说了。啊，那我也就告辞了。啊，恕不远送。王爷。参见王爷。下去吧，有结果吗？有了，这个传言呐，是从华府里传出来的。华府？难怪这流言会传得如此之凶。是啊，话的是以前位高权重啊，门生故旧布满京师。如果这消息真是从他府里传出来的话，便断得像几分真的了。原来是这个老匹夫在捣鬼。是啊，看来
本王得访他一访了。是啊。王爷，什么事？知府派人来问，说今天为什么没给他送份子钱？呸！难道他没有收到份子钱，本王就会收到吗？王爷还没收到呢。就是啊！呸！大人，宁王爷说他也没收到钱。为何？因为最近大伙都在疯传，这个祝枝山已经被朝廷委任为钦差大臣。这次来苏州是特意查办此事的。哼，真是胡闹！祝枝山怎么可能是钦差大臣？真是笑话！可是老爷，据说这个消息是从华府里传出来的，这就由不得人不信呐。慢点，慢点，慢点，放啊！王爷到了。哎呦，宁王，不知王爷大驾光临，有失远迎，有失远迎。不必了。王爷有何公干？去见你们家老爷，请王爷稍后，我马上替您禀报。不需要了，我自己去。王爷，走开！这是王爷。知府大人，知府大人大驾光临，有失远迎啊。不必多礼。请问大人有何公干呢？找你家老爷。请您稍等，我马上替您禀报。不必了，我自己找。闪开！你说杀就杀呀？这可不是我说的，这是上边的意思。那两个都杀？都杀，省得留着害人。我觉得可以把那个大的杀了，小的留下来，吓唬吓唬就行了。依我看呐，一个都不能留。这两个畜生没一个好东西。那什么时候杀呀？多则1个月，少则15天，全看咱们老爷高兴不高兴了。老爷要是高兴呢，兴许能让他们多活几天；要是不高兴，说不定明天就宰了。谁呀？2个毛贼，来人呐，抓贼呀！小心啊，石榴！打死你！别打！别打！我是知府大人。知府什么？打的就是你！哎呦，别打！我是知府大人呐！秋香，怎么回事啊？老爷抓到贼了！抓到贼了！慢点。回老爷，抓到2个毛贼。错，只抓到1个。宁王千岁，深夜造访，有何指教啊？进去谈吧。哎呦，太师，你这个丫头太厉害了，忠勇可嘉，可是下手也忒狠了吧？多谢夸奖，这是我应该做的。知了，秋香，赶快烧水沏茶，来了重要客人了啊！是老爷。宁王千岁，里边请。带路。请，知府大人，来里边请，里边请。走吧。我还是觉得把2只都杀了有点可惜。可惜是可惜，可是有什么办法呢？这2只都是公鸡，又不会下蛋。我就觉得奇怪了，老爷平时挺抠门的，现在怎么舍得杀2只呢？谁让这2个畜生啊，把老爷的牡丹都给刨了？你不知道啊，这是老爷花大价钱买的。那杀了啊！知府大人，请坐，请坐，请坐。王爷千岁，知府大人，深夜来访，有何见教呀？既然华太师问起，那下官可就直言了。请讲，请讲。现在市井当中颇多流言，不知华太师可否有耳闻啊？什么？已经传到市井之中了？哎呀，这都是
无中生有。二位，你们呐，千万不要相信他们的胡说八道。不错，3个月之前呐，我确确实实是在张屠夫那儿赊了5斤猪肉。哎呀，老夫记性不好，不是不给钱。你想一想，老夫那是讲信誉的，怎么可能占那点小便宜呢？哎呦，华太师，你误会了，下官之言并非此事啊。哦，那一定是说老夫放高利贷的事情了啊，那更是胡说八道。你想一想，月息3分，那怎么算放高利贷呢？啊，好了，你就不要再装糊涂了。我们说的不是这个事情。不是这个事情，那我们是说，祝枝山怎么会被朝廷任命为钦差大臣的事儿。什么？哎，什么？祝枝山被任命为朝廷钦差大臣？哎，开玩笑！他这个样子怎么可能当钦差大臣呢？开玩笑！哎呦，太师，如此说来，华太师，这事儿你还不知啊？老夫不知道。哎，我说你这话什么意思啊？哎，你们这什么意思？不要装糊涂啊！好，我知道了，你们2个人勾勾搭搭，合伙来欺负我呀！